然后其实呢，我是陆配之子。他是陆配之子，但我今天是在大义灭亲的啦。被遣返大陆怎么不找自己问题？那我问你，不通2个字我有说过吗？有没有说这话？我没有说过。言论自由还剩多少？回答我！我言论自由呢？你回答我！你们这些说危害国家安全的狗，回答我 ！Look in my eyes, tell me why, why baby why？ 啊，台湾有言论自由吗？台湾搞文字狱了吗？这是武统，是不是言论自由一部分？哪条法律规定不能武统了？说话！言论审查都来了，那我再问你啊，台独是不是危害国家安全？那国安局敢抓他吗？回答我！每天在说大陆，说我们没有言论自由，又是个笑话。以后还有机会回台湾吗？啊，能活吗？能，台湾言论自由尊重包容友善。包容那你也。大家好，我是小薇。今天我要讲一个不一样的陆配之子，他不是整天哭天喊地说自己有多委屈，也不是指着别人鼻子喊我也是中国人，幻想靠喊口号来换取怜悯。他叫 Tiff， 一个普普通通的年轻人，一个你们所谓陆配的孩子。可就是这样一个不起眼的小角色，却做出了让无数人汗颜的事。他站了出来，没有靠后台，没有靠金主，没有任何人给他承诺什么，他就是凭着一颗对这片土地的热爱，站出来大义灭亲，说出了很多人不敢说的话。嘿，大家好，我是 Tiff， 我就是小粉红杀手。然后其实呢，我是陆配之子。他是陆配之子，但我今天是在大义灭亲的啦。也许啊，我不如巴囧波特王有名，也不像曹董有钱，也没有博远的经历，更不像政治人物一样有势。我什么都没有，没有因此受贿，也没有受到胁迫，但我还是要反共。我不为别的，我就跟平凡的大家一样，我想要守护我们的家园。我不想要中共打过来，我们会变成2等公民。我不想要这里成为一个没有民主的地方。我不想要前人牺牲换来的自由就这样被轻易的夺走，让台湾再次经历独裁。如果那天到来，那我们就真的没有机会了。感谢这里的所有人用笔属于我们的冷兵器击退中共侧翼中国国民党。即使这个国家有很多自私的人，不愿相信中共想要侵略我们，即使他们跟着国民党、民众党肆意践踏我们，我也依然想要保护他。我相信你们也是，对吧？我想说，可能很多人不认识我，虽然我是小咖，但国民党是咖小。我不想成为2等公民，我不要台湾被中共吞并，我要守护我们的民主和自由。他有后台吗？没有。他有权势吗？没有。他只是个普通人，甚至在某些人口中还是外来人口的下一代。可就是这样的人，比很多高高在上的政治明星更懂什么叫责任。Tiff 没有怪过台湾社会，他没有像某些人一样张口闭口我是受害者，台湾人歧视我，我不被接纳。相反，他非常清楚，这个社会给了他自由，也给了他选择的机会。于是他选择了站出来，勇敢说不，我不为中共唱赞歌，不，我不会为权力服务，不，我不做跪着的奴才。有些人看到 Tiff 这样的人，羡慕他的勇气，佩服他的胆识，可更多的人却在他身上看到了自己的羞耻。那些整天高喊祖国统一的人，那些拿了台湾健保却回头咬一口的人，那些自诩为中华儿女却不知感恩的人，请问你们看到 Tiff， 你们脸红了吗？ Tiff 做到了你们做不到的事儿。他没背景，没靠山，甚至也会被质疑、被攻击，可他没躲，他没哭，他没说我也是陆配之子，为什么大家要针对我？他只是默默地、坚定地告诉世界，我站在台湾这边。而你们呢？你们除了喊口号、卖惨，还会什么？有人说自己的妈妈来到台湾30多年，感觉自己妈妈在台湾融入的越来越好，但是这一封公文让他第一次看到自己的妈妈掉下眼泪，他非常的不知所措。我们现在看到网络上因为
内政部移民署发出去的这份公文，很多人出现一些歧视性甚至是仇恨性的言论。有人说他们是当初钻了漏洞，也有人说你们如果交不出这样的补件证明就滚出台湾。这些被质疑被贴标签的人，就是很早以前依法取得身份的人，他们在台湾生活了10几20年，这些人他们没有做错什么，为什么要承受这么多无端的语言暴力跟不实的揣测？当制度不清楚的时候，社会就会用最快的方式归类你，贴你标签，而这样的政策也让这么多的台湾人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不够资格当台湾人。这样的伤害到底要由谁来修复？她是一个3个孩子的母亲，那我们要因为这样就拆散一个家庭吗？请注意，她的3个小朋友都是台湾人。我永远不会忘记我是中国人。我希望我能够留在台湾陪我的小孩，因为3个小孩真的很难切割，我不希望说弄到最后母子分离这样。台湾、深圳和香港都是中国的领土。对，你说的没错，宝贝，你很棒。那你，我永远不会忘记我是中国人。说完了 Tiff， 我们再来看看那些所谓的陆配3剑客亚亚、小薇、恩琪，他们的故事大家听的耳朵都起茧了。开口闭口就一句台湾不接受我们，台湾社会歧视我们，我们的孩子被排挤了，说的跟受尽天大委屈一样，仿佛他们是全世界最可怜的人。可笑，你们到底可怜在哪儿？是健保没得用，还是日子没得过？台湾社会给了你们机会，给了你们生活，结果你们干了什么？吃饭砸锅，回头咬人。台湾的健保好不好，你们比谁都清楚，要不然你们怎么拼了命也要嫁过来，享受着台湾的自由环境，用着台湾纳税人出的健保资源，还反咬台湾人欺负你们。你们口中的委屈不过是没人惯着你们当大爷罢了。你们不是不知道台湾社会是什么样的，可你们偏偏要把自己当成受害者，好像全世界都欠你们的。我只是说你有什么办法去解决这个问题吗？就是至少你能做点什么，你什么都不能做。我有什么办法？一个孩子现在只有7岁，需要妈的一个年纪，妈妈却不在身边。就是会接受是吗？就是只能接受是这样吗？现在只能这样。妈妈，我想你了。妈妈，你为什么哭？前2天他还打私信给我，我看着他，我忍不住我的泪水啊。他问我妈妈，你为什么哭？我说我看到你，我开心了。我想作为一个母亲，作为母亲的都懂。还有人问我，你把孩子接回来。为什么不接回来？接回来，对啊，接回来呀。孩子，他有父亲，孩子跟父亲姓，不是我一个人能决定的，不是你们一句话回来就能回来的。对。再说了，那片土地也是我们的家，他在那里也没有任何错，我在那里也没有任何错，那是我恩琪的家，这里也是我的家。我说的对不对？我明白你的意思了。的确如此，很多人希望你把孩子带回来，希望亚亚也把孩子带回来，甚至希望你们把自己的老公啊什么都带回来。你觉得在你的想法里，他们为什么会这样？就是为什么就会这么说？有些人甚至在我们这个地方，他是用这种阴阳怪气的方式去对你，就为什么呢？为什么？我想这些人在说我们的时候，他应该忘记了自己的根脉。你们接着说。应该忘记了自己的什么样的颜色的皮肤、眼睛，什么样的头发。我恩琪是不会忘记，我也希望你们不要忘记。如果你们不知道，回家翻翻族谱。不管今天我在哪里生活，我们都是说的中文，我们都是披着黑发，我们都是带着一副炎黄子孙的黄色皮肤。有没有想法把孩子接回来？我是，如果说他的父亲他爸爸同意的话，我当然会接回来。还有，现在的障碍是什么？障碍是他，比如说是他的父亲嘛，因为这个长时间的母子分离确实挺痛苦的。障碍是什么呢？他现在的主要障碍是什么？就除了亲情上的，主要障碍其实是一家人，现在是被迫的分开了。对。那主要的障碍大家也能够看得到，现在是不得不分开，没有办法，因为我们讲话没有力度，我们是平民老百姓。
只要你一翻开报纸，只要你一打开电视，只要你在网络上一翻，全部都是说我去洗人口来享用这边的健保。所以当时这个新闻一爆出来，所有的台湾人对我的孩子当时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可能是恨之入骨，可能是就是我们一夜之间就成为了众矢之的。我的小孩在12号的时候去学校，就被他的同学问，你是不是要跟你妈妈一起被遣返？我都知道他们内心就是那种心理承受多大的那种压力还有创伤。当时他们是问我，妈咪，网络上那些话是真的吗？我不相信。他们是这样讲的。对，但是很难过。我说你们要相信妈咪。孩子在学校被问几句是不是要被遣返，你们就开始哭哭啼啼说台湾人没有人性。拜托，你们的孩子也不是什么白纸，你们自己怎么教的，你们心里没数吗？你们一边说着台湾不好，一边又舍不得离开台湾，真有骨气的，回去呀，回到你们心心念念的祖国，看看人家愿不愿意接你们。别动不动就把自己装成悲情角色，说白了就是贪图台湾的好，又不愿意承担做人的基本良心。你们说台湾人对你们不好，那我问你们，你们对台湾人好过吗？从你们一开始进来就想着怎么榨干这片土地，拿着台湾的身份干的却是背后捅刀子的勾当，嘴里说着我是台湾媳妇儿，心里想的却是怎么把台湾拿去献宝。这种人活该被唾弃。而 Tiff 同样是陆配的孩子，他没有说自己多苦多难，他只是选择了感恩。他知道自己能有今天的自由不是天上掉下来的，是一代代台湾人努力换来的。而你们呢，只想着占便宜，从来没想过要付出。台湾社会到底欠了你们什么？你们说台湾不包容，可真相是台湾太包容了，才让你们这群白眼狼有了立足之地。别再装可怜了，你们不是什么无辜的人，你们不过是一群贪得无厌还指望别人一直惯着的寄生虫罢了。这2天这个台湾陆配叫什么亚亚的啊，占据了这个 TikTok 大部分的流量。其实对于这一点，我个人也有一些看法。一个大陆人跑到台湾啊，就是陆配，对吧？生活在台湾，好像育有3个子女。他的主要的目的，我个人认为，第一个还是主要的想去博取流量，他就是在博取流量密码，一味的去主张所谓的武统思想。当然事后啊，这个娘们儿也在那里就说去口是心非，去辩驳，想要留下来嘛。但是我看了他之前的很多视频，也看了网上的很多关于他之前一些视频的截取，确实他所发表的言论的主要中心思想为2个。第一，扰乱了台湾的社会秩序与言论，这是肯定的。台湾移民署做出的所有的决定，陆配3剑客，你们为什么不敢像 Tiff 一样站出来？你们怕什么？怕台湾人，还是怕你们自己骨子里那副奴才样？别说什么台湾社会不理解你们，其实你们最不理解的是自由。你们从小在某大国长大，被灌输的是什么？服从、感恩党，祖国利益高于一切。你们的脑子早就被洗成了一锅浆糊，稍微听到不同的声音，就以为世界要塌了。你们怕说错话被举报，怕不听话被清算，怕铁拳砸下来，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这种怕已经成了你们的本能。就算你们站在台湾这个自由的土地上，呼吸着自由的空气，你们的心里还是牢牢锁着那把铁拳的阴影。你们说不出真话，不是因为台湾不给你们机会，而是你们自己不敢面对真正的阳光。奴性才是你们一辈子逃不掉的牢笼。别说去火星了，就算你们飞到银河系，都甩不掉心里的那副镣铐。你一个西方孩子，他比我见到的中国青年要淳朴得多，真的真实
憨，然后很容易相信人，你也很会相信他。中国青年不是这样，中国青年绝对不是这样。中国青年可能也很单纯，也性情也很好，但是他太小生活在一个权力世界里头。从他家里开始，从幼儿园开始，一切都在教他，你幼儿园这个老师是这个人你不能得罪的。然后在街坊邻居里面，然后上了学校，一直到大学，到研究生，一路所有大人都在提醒他，就是权力是最重要的。你有些话不能说，有些话你必须说，这很可怕的现象，这是毒药。自由对你们来说不是权利，是恐惧，因为你们不知道怎么用自由生活，你们只会用奴才的逻辑去审视世界，谁给你饭吃，谁就是爹，谁不顺着你来，谁就是敌人。你们被奴役惯了，自由给了你们不适感，独立让你们焦虑，于是你们就回头咬台湾，咬那些给了你们生活的人，只为了寻找那种熟悉的安全感，跪着的安全感。亲爱的毛主席，敬爱的毛主席，您是我们心中的风太阳，您是我们心中的红太阳。请嘉宾抬起花篮，走向红地毯，鲜花一束，敬表诚心。而你们的靠山呢？某大国嘴上喊着祖国统一，背地里却只会搞小动作，用你们这群人当炮灰。武统，别闹了，真有本事还用得着你们这帮人上蹿下跳？古人早说了，咬人的狗不叫，狂吠的狗没胆。你们的祖国就是那条只会狂吠的狗，他不敢真动手，他只敢威胁、恐吓、分化。你们就是被他牵着的几条看门狗，哪天不听话了，他照样把你们丢出去喂狼。陆配3剑客，我再问你们一次，你们敢不敢跳反？你们有没有胆量像 Tiff 一样站出来说一句，我不想跪着活？台湾人不是不能原谅，是你们不值得。只要你们敢，台湾人一定会给你们机会。但你们敢吗？不敢，因为你们已经跪太久了，站起来的骨头都软了。保家卫国，我想保家卫国。你的手伸出我的手，潮起蓬勃的时代，让我们上手。握紧你的手，握紧我的手，我们一起向未来携手目标。梁启超认为，最要反对的、最足为国家进步之障碍的是不健全的爱国论，这是一种盲目排外、虚骄自大、苟安自欺、病态的国人心理。要打破固步自封毅然舍己，从人以求进矣。爱国主义不仅要立足于中国，也要着眼于世界。梁启超说，我们做中国公民，同时做世界公民，所以一面爱国，一面还有超国家的高尚理性。国是要爱的，但不能拿顽固偏狭的旧思想当是爱国。我们的爱国
一面不能只有国家而不只有个人啊，另一面呢，不能只有国家不只有世界啊。所以我们要知道有国家，也要知道有个人。我们还要知道有国家，我们还要知道有世界。我们是要托庇在这个国家底下，将国内各个人的天赋能力尽量发挥，向世界人类全体文明大大的有所贡献啊。那也许梁启超健全的爱国论至今仍未过时。年轻的时候，梁启超曾主张改造国民性才是立国之本，所以创办《新民丛报》。在《新民说》一文中，他尖锐的批评经常让我感到无地自容，因为我看到了自己的影子啊。一曰奴性，二曰愚昧，三曰唯我，四曰好为，五曰懦弱，六曰无动啊。又好图责人不知自责，图望人而不知自勉，总是期望别人改，但是自己又不改。我觉得这些毛病我都有。所以梁启超认为，相比于独善其身的师德，人人相善其群的功德更为重要啊。因为人之形成社会得以构成国家，是因为有了功德啊。只是到了中年以后，梁启超发现普及功德不太现实，所以开始改变立场，主张培养师德。新民丛报也随之停刊。相对于要求他人改变自己，培育师德，爱人如己，少些仇恨，把人当作人来尊重，可能更为重要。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你看到这里，说明你一定是和我一样，对这个世界还有点不甘心，还有点想说的话，还有点不想跪下去的勇气。但说句实在的，我这个频道现在真的被黄标、被限流的很惨。每次发视频都要看平台的脸色，辛辛苦苦做出来的内容，结果播放量惨不忍睹，真的很打击人。所以我现在开了一个新频道，想重新开始，也希望你们可以支持一下，关注我的新频道，帮我走出这个限流地狱。尤其是我现在的播放时长还太短，一直都达不到申请盈利的标准，说白了就是做了半天，连个水电费都赚不回来。真的希望大家帮帮我，点个关注，看久一点，点个赞，留个言，尤其是帮我点一下那个热推按钮，让更多人看到我的节目。只要你们的支持还在，我就还有动力继续做下去，把更多真话、狠话、挖苦该挖苦的人说出来。谢谢大家啦，我们新频道见。